俄军总司令刚到中国，俄军运输船同步来华，美国预警中俄要谈大事。根据最近各方的开源消息可知俄罗斯海军总司令莫伊谢耶夫海军上将带团访问中国，参加海军论坛的同时将加强中俄军方的合作。而俄军大型运输船已同步来华停靠，美方立即表态称中俄要谈大事，中国正采取实际手段支持俄罗斯。此前中方举行了第19届西太平洋海军论坛的联会，俄罗斯海军司令带团参加，实际上是中俄军事高度互信的体现。此次俄罗斯海军司令访华的目的就是加强和发展俄罗斯海军与中国海军之间的合作。不过美国媒体最关注的是俄军司令刚到中国，俄军的运输船就同步来华。美国国务院发言人对此直接点名中国浙江舟山市新亚残坡修造有限公司开始大肆炒作这一议题，称中俄要谈大事，可能就是具体的合作。美国的发言人炒作称，中国船舶公司接纳维修了俄罗斯护轮安加拉号，这艘舰艇参与了从朝鲜到俄罗斯弹药运输的具体任务。美国国务院要求中国执行对朝鲜的制裁，布林肯已将会和中方谈到这个问题。中方的回应十分的明确，不了解具体情况，但是针对美方这种炒作的行为反对没有国际法依据或安理会授权的单边制裁和长臂管辖。中俄在这方面的合作本质上这还是一个商业行为，美国政府老拿意识形态政治因素挂钩，这种维修舰艇的活只要是钱到位了，比如说是俄罗斯的舰艇，就是美军的舰艇已不是不能修。眼看着俄罗斯在战场上积极胜利，美国坐不住了。这次布林肯访华一个明确的诉求就是要求中国停止对俄罗斯所谓的支持。布林肯在几次会面和记者会上都表示，如果没有中国的支持，俄罗斯将难以维持对乌克兰的进攻。他表示中国继续向俄罗斯提供机械工具、芯片以及弹药和火箭推进剂等所需的物品，以及莫斯科用来加强其国防工艺基地的军民两用的物品。他说这些部件正被俄罗斯用来对付乌克兰。美国的双标做派甚至让一贯反华的 BBC 都看不下去了。BBC 记者在采访布林肯时质问道，美国要求中国向俄罗斯停止供应零部件，但是美国却在向以色列提供武器，这种做法毁了美国的信誉，而且是在全世界面前的信誉。实际上中方有没有向俄罗斯提供军事援助，美国最清楚。别看布林肯3天2头炒作中国对俄罗斯的支持，美国军方高层已经明确表态，根本没有证据证明中国军援俄罗斯。中方的立场一贯是十分明确的，不可能向俄乌双方提供军事援助，不会火上浇油。要知道，考虑到中国极强的供应能力，如果真的如美国政客所说的那样大规模军援俄罗斯早就赢得战争了。至于布林肯要求中方停止向俄罗斯供应机械工具、芯片等民用物资的无理行为我国外交部明确表态称，这是对正常经贸往来的无端指责。早在俄乌冲突爆发之际美国和西方等国就对俄罗斯展开的全方位的制裁，大到机械，小到吃穿，几乎无所不包，就是想让俄罗斯陷入彻底的崩溃，西方等公司全面从俄罗斯撤出。由于对俄罗斯的全面支持和西方企业的全面撤离，出现了这么大的市场空缺，对中国来说完全就是一个机会，因此抓住有利时机，及时填补了市场的空缺。中俄双方贸易是高度互补的，中方向俄罗斯出口的物资大部分都是工业品，比方说机床、汽车、电视、手机、电脑等等，而中方向俄罗斯进口的大部分都是油气资源和农业产品。因此在俄乌冲突后，中俄之间的贸易额迅速的激增，甚至提前1年达成双边贸易额突破了2000亿美元的预定目标。美西方对此显然是气急败坏，尤其是美国此前就是希望强硬的制裁手段让俄罗斯彻底的垮台，但是战争开始2年后，油气价格飙升，俄罗斯赚了不少，而且因为俄罗斯国内总动员，军工业产能开启，失业率是大幅度的降低，再加上和中国庞大的贸易还不存在商品供应的问题，俄罗斯经济反倒在2023年成为全球第5大经济体。
这个当然是按照这个购买力人家计算的。因此美国急于希望中国斩断和俄罗斯的正常的经贸关系，好能击垮俄罗斯经济，但这是不可能的。中俄正常的双标经贸关系不受任何第三方的影响。好了，本期话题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欢迎大家关注、点赞、评论、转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